小到大，有没有偷牵过牛啊，偷骑过脚踏车啊，还会被拿来大做文章的事情。他首先问类似问题，就是说你以前有没有砍过樱桃树啊？张善政自曝曾经被韩国瑜身家调查。你小时候有没有砍过樱桃树？就代表一切了。啊，那个我想了很久啊。我吃过一些交通罚单，这样算不算？好，没有其他的事情。目前想不到，很难想得出来。自信没有黑历史，不怕被对手起底。韩国瑜找张善政搭配，最初的好感度原来从这里开始。在差不多两年半前，第一次认识张院长就被他感动。我在台北农产的时候，他来视察菜市场，而且非常的淳朴，穿着雨鞋就跟我们进菜市场，一路这样走完，然后而且完全不介意到一个很小很小的办公室，很老旧的办公室，泡茶聊天，吃烧饼油条，然后闲话家常。很有人味的阁揆让韩国瑜忌调调。执政了快三年半，要告诉民众我帮你做了些什么，然后很健康的获得民众的认同跟选票，他不是这样，他就直接采取抹黑。所以未来很多核弹都在我们的前面，一颗一颗的爆发，已经我已经接到警告。国政配搭档参选2020，两位主角站上起跑线。至于全国竞选总部主委谁来掌舵，韩国瑜这样说：新娘子结婚嘛，一定要有个白纱礼服嘛，到时候我们看白纱礼服怎么穿。韩国瑜竞总主委人选马英九和朱立伦的名字都被提起过，国政配已经成局，蓝军正对待发。记者高雄综合报道。